來關心天氣，受到南方雲系影響，今仔日各地天氣無穩定，新竹、嘉義、台東等所在有發布大雨特報。因來中部以北、貴島嘛會落西北風，愛等到拜四，太平洋高壓變強，才會變好天。因來目前佇咧太平洋海面是閣有一個熱帶性低氣壓，有股些為日本去，未直接影響台灣。拜受到南方雲系向北的影響，各地天氣攏無穩定。氣象署今仔日就針對新竹、嘉義、台東等等的地區發布大雨特報。另外，宜蘭和花蓮嘛會落蘭山的陣雨，因來中部以北就要注意貴島的西北風。太平洋高的勢力還是比較偏東偏北，而台灣附近呢，主要是受到西側這邊的低壓區的外圍的雲系所影響。所以說，這種偏南風的情形之下，在中南台灣這邊的雲系都是比較偏多的，並且呢，在迎風面的偏南部到東部、東南部這一帶，整天都有些斷斷續續的陣雨或是雷雨。氣象署指出，拜二甲拜三各地水汽還是真濟，東部和南部地區可能會落短暫的陣雨，中部的山區嘛有可能會下大雨。因為其他地區是多雲到好天，貴島可能會落西北風。那我們從周二、周三開始呢，水汽都還是比較偏多一些，不過整體的迎風面降雨跟今天相比都是稍微減少的。我們在東南部還是會有些局部的降雨，而東部跟中南部地區轉成比較零星的降雨。那其他各地要留意午後雷陣雨的情形，尤其山區還是會有些局部的大雨發生的狀況。氣象署表示，拜四開始太平洋高壓變強，天氣就會漸漸變穩定，各地大部分攏是多雲到好天。因來拜二早起，佇太平洋形成的熱帶性低氣壓，目前有變強的趨勢，伊個未來路徑會按日本的方向去，對台灣未造成直接的影響。記者桂宗林、林表凱台北報道。